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石斛是历史非常悠久的植物，早在2000年前的古代就被医学家当作新草。石斛具有药食两用的价值，要是开花了也具有非常高的观赏价值。不过要区别开石斛的品种，有的品种是可以食用的，有的只能观赏并不能食用。要想养好石斛，应该多掌握一些技巧。所有品种的石斛开花都很美，花友们听说过最多的石斛应该是铁皮石斛，一般使用最多的也是这种石斛，有着养阴清热、生津利咽等作用。有些花友养的石斛长得很旺盛，可就是不开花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最重要的一点原因就是温度。大多数品种的石斛都不喜欢低温，温度低于5度就生长缓慢，不容易郁蕾开花，也不喜欢高温，温度高于30度就可能进入半休眠状态，难以孕蕾开花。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温差，石斛最喜欢的昼夜温差是10到15度，如果温差太小也是不容易孕育花苞开花的。不过石斛开花季节是分品种的，有些品种在春天开花，花期一般在4到6月，有些品种秋天开花，花期在9、10月份，很多品种的石斛还会选择在冬天开花，冬春的温差在10几到20几度的左右，是非常适合石斛开花的。除了温度以外，光照也是石斛能否开花的关键因素。石斛喜欢半阴半阳的散射光环境，很怕暴晒，同时也喜欢湿度高但土壤不积水又透气的环境，所以很多花友会控制浇水来促花。另外在石斛的生长旺季，可以每隔10天左右给石斛施一次以磷钾肥为主的肥料，促进石斛多开花。使用品种尽量使用自己发酵好的有机肥料施肥，要稀薄，不然很容易烧到根系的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想要了解更多养花资讯可以订阅关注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